少林武当本是一将，您一定要为少林报仇啊！现今魔教大队人马正向武当杀来，中原存亡，武林荣辱，就寄托在张真人的身上了。你一定要为少林寺报仇啊！张真人，他们死得好惨啊！要为他们报仇啊！师父，师父，方师弟，去后厨准备些餐食，准备奉客。是。秦风，明月，你们还记得我吗？不记得，不认识。我是无忌啊！小师叔，你回来了，你的病好了。山上一切还好吗？太师傅呢？太师傅正在闭关修炼，不过今日少林的空相大师突然前来拜访，此刻他们正在净室内详谈。我去看看。小师叔，还是我禀报一声吧。太师傅，无忌。住口！不得打扰太师傅清修。我自己去看看就行。你们两个站远一点，不用理我。糟了，出事了！出大事了！三师叔，三师叔，太师傅正在调戏，不能被打扰。是灵虚吗？进来说话。禀告三师叔，魔教到达宫外，他们口出狂言，说要踏平武当派。住口！少林派的金刚般若掌，果然非同小可呀！看来非得静养3月，否则伤势难愈呀！太师傅居然伤得这么重，明教大举上山，也不知道袁乔和连州他们是否安全。代言，你说该当如何呀？师父，您在此地安息养伤。灵虚，你去跟他们说，我一会儿就出来相见，让他们在紫霄宫等着。还有，把空行大师的手机妥善安置好，快！是。你们两个快进去，一会儿三师叔要去紫霄宫。好。清风，让我假扮你去抬三师伯成吗？来，快抬我到紫霄宫。代言，你等一等，外面有灵虚他们在拖延，一时半会儿不会有事的。师父，您还有什么事要吩咐我吗？为师明白，你想要牺牲自己来救我，可是为师自问，对生死、胜负并不介怀，只是武当派的绝学不能就此中断。我做官18月，得悟武学精要，想了一套太极拳、太极剑，此时只有传给你了。我已残废多年，哪还能学什么拳法剑术啊？师父，你莫不是要牺牲自己，独自迎敌？不，万不可，不可呀！
你师父年过百龄，纵使不遇强敌，又有几年好活呀？所幸能于垂暮之年创制这套武功出来。代言，你肩负传我生平绝艺的重任，只需将这套太极拳和太极剑传于后世，武当的绝学定能薪火相传。野马分鬃，白鹤亮翅。手挥琵琶，跟自来武学之道全然不同，讲究以静制动，后发制人。这套拳术主要在于虚灵顶劲，含胸拔背，纵腰捶臀，沉肩坠肘，16个字，纯以一形，最忌用力。你看懂了几成啊？师父，弟子于鲁只懂得3、4成，但招式、步法和口诀都已牢记心中。这也难为你了。你五师弟悟性最高，可惜他不幸早亡。我要有3年时间，好好点拨于他，当可传我绝技。这套拳劲首要在似松非松，将斩未斩，尽断亦不断。张三丰老道既然缩头不出，咱就把他的徒子徒孙先行宰了。好啊，先一把火烧了这道观再说。师父，这是千里传音。烧死老道那是便宜了他，咱们擒住了他，帮道各大门派游行示众。混账！竟敢辱骂我师尊，带我出去与他拼死一战！代言，我叮嘱你的话，怎么转眼就忘了？不能忍辱，岂能负重？你现在全身残废，敌人不会对你有所提防。千万记住，戒骄戒躁。倘若我苦心钻研的武当绝艺不能传于后世，你就是我武当的罪人。是，弟子谨遵师父的教诲。这些人怎么都穿着明教的衣服啊？这位是我的师尊张真人，诸位来到武当山，不知有何见教啊？聪明，不能让他认出我。晚生明教教主张无忌，今日得见武林中的泰山北斗，荣幸之极。你这贼丫头，冒充明教教主也就罢了，
居然还冒用我的姓名来欺骗我太师傅。张教主大驾光临，贫道有失远迎，失礼了。好说，好说。贫道有几位徒儿不自量力，曾去光明顶与贵教讨教，至今未归。不知他们下落如何，还请张教主明示。宋大侠父子、于二侠、张四侠、莫七侠5位，现在的确在本教手中。这每个人受了点伤，性命却是无碍。受了点伤，多半是中了点毒吧。张真人对武当绝学当真自负得很，你既然说是中毒，那便算是中毒好了。我阴流帝呢？这殷大侠中了少林派的埋伏，便和你一模一样，四肢被大力金刚指所折断，死是死不了，可是要动却也动不得。师父，大师父，张真人，晚上有一句良言相劝，不知张真人是否肯听？请讲。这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。张真人若真能归顺，皇上立颁书封，武当派大蒙荣宠，宋大侠等人人无恙，更是不在话下。明教虽然多行不义，胡作非为，但向来与袁氏作对，何时投效了朝廷啊？自古以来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少林派自空文、空智以下，个个投效尽忠朝廷。本教不过是借大势所趋，追随天下贤豪，有何出奇啊？朝廷残暴，残害百姓，天下群雄并起，正是为了推翻暴政，还我河山。贫道虽然是个出家之人，但也深明大义之所在。空文、空智乃当世神僧，岂能为权势所趋？你这位姑娘说话，何以如此的颠三倒四啊？张真人既然如此固执，那就不必再多说了，就请各位跟我一起走吧。保护师父。这赵姑娘的手下个个非同小可，这帮人又尽是奸诈无耻，不顾信义之辈，要保护太师傅和三师伯的平安，着实不易。但事已至此，只能拼命一搏了。明教教主座下，晚辈韦一笑参见张真人。久仰青衣福王轻功绝顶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名不虚传呐。晚辈得真人夸赞一句，真是荣幸之至啊！哟，这位不是赵姑娘吗？你女扮男装，假扮我们教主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？我就是想当这个教主，你能拿我怎样？你们先攻少林，再扰武当，若是和少林、武当有仇有怨，这事儿我们也不便多管闲事儿。可是打着我们明教的旗号，这事儿我就不得不管了。张无忌人呢？有本事叫他出来见我。这贫道还奇怪呢，明教何时成了朝廷的爪牙呀？原来是冒充的。张真人，请在一旁观战，且看我们明教上下和这帮假冒作恶的无耻之徒一较高下。说了这么半天，连个人影都没见到，
不过是虚张声势罢了。你一只毒蝙蝠，能成什么气候呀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真是热闹啊！是谁呀？在此口吐狂言？啊，美福王，你看杨左使他们都到了。鹰王，还是你老当益壮，抢先我一步。杨左使，你真是客气了，咱们俩算是同时到达吧。你看这回又没分出个胜负来。今天的天气真是不错呀，这屋里就是有一些异味。是啊。三丰，恭迎二位大驾。张真人，别来无恙。名叫光明左使杨逍，久仰张真人清明，今日一见，三生有幸。哼，还以为武当是什么名门大派，原来暗中早已和魔教勾搭上了。我看要不是有魔教撑腰，武当武功不值一提吧。丫头，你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呐！你这就是妇人之见，小儿之识。张真人，当年威震武林的时候，那只怕你爷爷还没出世呢。武当派到底是真才实学，还是浪得虚名？今日一战，便天下尽知。至于我跟你们明教的过节，我们日后再慢慢算也不迟。张无忌那小鬼奸诈狡猾，我不扒他的皮，抽他的筋，难解我心头之恨。哎，我说这小妖精，看你年纪也不大，我们教主呢年纪也不大，不如你嫁给我们教主做小妾好了啊！张真人若真的不愿意出手，那就留下一句话来，只说你们武当乃欺世盗名之辈，我们大伙拍手便走，顺便再把于连州、宋远桥等窝囊废送还回来，怎么样？你们先是接近陷害我师父，后又上门挑衅，简直卑鄙无耻！怎么，觉得我们欺负武当啊？那这样好了，我们这里呢有3个干粗活的家仆，一个练过杀猪屠狗的剑法，一个会点粗浅的内功，还有一个学过几招3脚猫的拳脚。张真人若真能将我这3个不中用的家仆给打发了，我便承认你们武当的武功名下无虚。要不然嘛，江湖上自有公论，也用不着我多说。赵姑娘，这3位可都是顶尖的高手啊，怎么又成了你的家奴，又是仆人的，还穿上我们明教还有天鹰教的衣服，这是在和我们开玩笑吗？他们是高手吗？这个我就真的不知道了呀。张真人，你想从谁先开始呢？不如先跟我家阿三比比拳脚。哎，我说丫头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啊？张真人是何许人？怎么会和你们这些阿猫阿狗的过招呢？这不是天大的笑话吗？甭说是张真人，就算我姓殷的，你们这些奴才也不配受我一拳一脚的。阿三，你最近做过什么？跟各位说说，看看配不配和武当高人过招。小人最近也没干什么大的事，就是曾经跟这个空性大师过了几招，用我的大力金刚指破了他的龙爪手，一不小心把他的首级给割下来了。哎呀，好惨呐！是你终于出现了！怎么了，翟岩？当年以大力金刚指伤我的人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！他什么他呀？谁让你愣是充当英雄？哼，还不肯说出屠龙刀的下，你活该！你害我一身残废，今天这笔账我一定要跟你算清楚。可惜了，
可惜了我的好弟呀！哦，对，说起你那个殷兄弟，谁让他撞上我和我二哥呢？才成了个废人，废人！你这个小三啊，由于你太过嚣张，我杨逍今日就先废了你。不劳杨左使。既然这位施主和我武当弟子如此有缘，那贫道今日就要会一会他了，也好告诉这位姑娘，要想以胜败让我武当在武林降格，其结果只能是适得其反。贫道近年来创制了一套拳法，叫做太极拳。自觉和一般的武学之道颇有不同之处，正好啊，借此机会，将贫道多年的心血就教于各位。晚辈们有幸攻读张真人神技。金刚伏魔神通，你是苦慧禅师的传人？苦慧？哼，苦慧算什么东西啊？他是什么人呢？那你想必就是那个偷学武功的火攻头陀的传人。怪不得呢，你既学了他的武艺，又学了他的狠戾阴毒的性子。哎。那个叫空相的是施主的师兄弟吧？张真人就是张真人呐，不错，哼，他确是我师弟张真人。我这金刚门般若金刚掌的滋味儿，哼，不好受吧？你们师徒三人先后栽在我们师兄弟的手上，这武当的功夫，哼，也不过如此嘛。武当的功夫如何？你只有试试，方能知晓。太师傅，这卑鄙小人怎配与您过招？就让徒儿给他演示几招武当功夫，也就够了。这位施主是西域少林一支的高手，身怀少林派的绝技金刚伏魔的外门神通，你一招之间便会被他打得筋断骨折。启通而行。太师傅，您教孩儿的太极拳法，我还从来没有试过，也不知道成还是不成。难得这位施主是外家高手，让弟子试试以柔克刚、运虚御实的法门，岂不是很好吗？既然你这么想领教绝顶的外家功夫，也好。太师傅，您对孩儿恩重如山，孩儿便是粉身碎骨，也不足以报答太师傅以及各位师叔伯的大恩。我们武当功夫虽不敢说天下无敌，但也绝不会输于西域少林手下。太师傅，您放心吧。这套太极拳法，晚辈初学乍到，30招之内，恐怕不能将你击倒。
那是我学艺未精，并不是这拳法不行。这一点你要明白。大哥、二哥，这世界上还有这么狂妄的人呢！哎，小毛孩，赶紧发招过来吧，把你打趴下了，我好跟你的太师傅过招。呀！小子，用的什么妖法邪术？孩子，你过来。是，太师傅。用意不用力，太极圆转，无始断绝。当得机得势，令其根自断。一招一式，需节节贯穿，如长江大河，滔滔不绝。临阵学武，小毛孩，你这也未免太晚了吧？对付阁下，刚好够用。哈哈，教主果然厉害呀！回去想吃点什么吃点什么，走好啊！张教主，你怎么这么没出息啊？假扮起小道童来了。这满口太师傅长，太师傅短的，你也不嫌害臊啊？先父张翠山是太师傅座下第5弟子，我不叫太师傅叫什么？未济，激其中流。刘弟，
说，他就是有份把你打至伤残的恶贼，我帮你出了这口气。好，好。赵姑娘，你这2位家仆已经被我打得筋骨尽断。把这小子的胳膊给我卸下来！是。无忌，你过来。我创的这套太极拳你已经学会了，另有一套太极剑，不妨现在传了给你，也好用来跟这位施主过过招。好，太师傅。这位前辈，晚辈剑术不精，还需请太师傅先指点一番。2个时辰够吗？我就在这儿教，无忌就在这儿学，现学现卖，新鲜得很。用不了半个时辰，一套太极剑便可教完。我这套太极剑是初创的，也不知道管用不管用。阁下是剑术高手，正要请你给看看，指出其中的不足和破绽呢。这位阿大应该是八臂神剑丐帮的方长老吧？你穿成这样，我都不认识你了，还记得我吗？伤好了吧？怎么现在都投靠朝廷了？方东白，哎，你不是死了吗？你怎么又活了？老夫百死余生，早就不是丐帮的长老了。过去的事儿还提它干什么？八臂神剑，贫道这套剑，如果能得到八臂神剑指点几招，那可真是荣宠无量。明月，拿一柄木剑来。是。无忌，你看好了。啊。怎么耍得软绵绵的，一点没力气，能打过人家吗？我猜这张真人啊，故意把招数放慢了，
让咱们教主看得更清楚一点。无忌，你看清楚了吗？太师傅，看清楚了。记住了吗？已经忘记一小半了。啊，那不白学了吗？这也难为你了，那你再想想吧。啊。现在如何？太师傅，我已经忘记一大半了。完了！这刚学就忘记一大半。哎，这张真人，您的剑法实在是玄妙，这普通人看一遍哪能记得住啊？要不张真人您再来一遍，给我们教主看看呗。好吧，那我就再使一遍。怎么跟刚才不一样啊？无忌，这回怎么样？太师傅，我还有3招没忘记。那你再想想。太师傅，我这下全忘了，忘得干干净净。不坏，忘得真快。那现在就请八臂神剑指点吧。太师傅，我方前辈请。主人，小人无能，甘领罪责啊！今日就看在明教教主张无忌的面子上，饶过你们武当。我们走。等一下。今日若不交出黑玉断续膏，休想离开武当山。教主，无忌，教主，你怎么样？明教这么大名头，本事嘛，不过如此。我们走。哼。昔日数年不能驱除的玄冥神掌寒毒，此时顷刻之间便消除境尽了。看来无忌已经练成了九阳神功啊！
我武当才能退敌无损，逢凶化吉。贫道以茶代酒，敬各位英雄一杯。来，请。请坐。张真人太客气了，教主的事儿就是我们的事儿，理当竭尽全力，死而后已呀。再说了，除恶扬善，本来就是我明教的志向所在。张真人言重了。6大门派的掌门和许多弟子们失踪多日，恐怕这个时候还在妖女手上吧。也不知道那个丫头到底是什么来头，连八臂神剑和玄冥二老如此的高手，也会听她的差遣。他还口口声声让我们归顺朝廷，他该不会是什么皇亲国戚吧？这个魔人的小妖精，难不成是个蒙古人？看他那嚣张的样子，我看背后得有大人物撑腰。各位前辈，请听晚辈说几句。其实眼前有2件大事，第一件事情就是抢到黑玉断续膏，治好3师伯和6师叔的伤；第2件事情就是打听大师伯的下落。这2件事情其实都跟那个姓赵的脱不了干系。我残废20多年了，即便真有神丹妙药，怕是也治不好了。我认为更紧要的是救大哥，还有6弟。3师伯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尽办法治好你的。无忌哥哥，那黑玉断续膏真的可以治好应六侠和于三侠的断骨吗？当时我在蝴蝶谷求医的时候，曾经在胡先生的医书上读到过，西域有一路外家功夫，一是少林旁支，手法极其怪异，断人筋骨，无药可医，仅其本门的秘药黑玉断续膏可治。我当时读到这里，就想起3师伯的伤，心中有所怀疑，便用心记了下来。当时在大殿，阿三出来挑衅，承认了当年伤害3师伯的事情。我一下子就想起医书上有关黑玉断续膏的所有记载，所以教主就出言试探，让他们来证实黑玉断续膏的存在。英明。事不宜迟，还请杨左使、韦福王、周大哥3人随我一同下山追踪黑玉断续膏。领命。还请外公和舅舅前赴江南，整顿天鹰旗下教众。是。至于5星旗掌旗副使，则奔赴峨眉、华山、崆峒、昆仑，以及福建南少林5处，打探消息。最后，彭和尚，还请你和5星旗掌旗副使暂留武当，秉承太师傅之命，居中策应。是，教主。好，各位，请。来吧，吃。来吧。太师傅，您感觉怎么样？看见你平安的活着，太师傅这伤就好了一半了，再加上九阳神功的助力，现在全然无事了。无忌，你今天力退重敌，为武当立了功。多亏了太师傅的太极拳、太极剑法，无忌才能勉强应付下来。还是你内功弟子好啊，悟性高，如此短的时间就能领悟太极拳剑的精要。最让太师傅感到宽慰的是，你能管束明教，让那些个桀骜不驯的魔头都能听从你的号令。可是太师傅曾叮嘱无忌，绝不可入歪魔邪教。如今我又是明教教主，太师傅你不会不高兴吗？太师傅不是说过吗？正邪两字原本难分，正派弟子若是心术不正，便会成为邪徒；邪派弟子若是一心向善，也会成为君子。如果你能够领导明教向善，引他们走上正途，
造福天下。那么太师傅还有什么7号生啊？可是我心里真的很没有底，这个教主实在太难当了。太师傅看好你，你一定能当好一教之主。无极谨遵教诲，一定不辜负太师傅的厚望。樱六侠，这里好美啊！你看看，这里还有鱼呢。哦，我以前经常陪师傅在这里喂鱼的。好香啊！樱六侠，在你的房间里也可以闻到这样的花香吗？你不说我还没有发现，在我房间里确实有一些清幽的花香，原来是这里的。我去看一下。樱六侠，你闻闻，好香啊！香。那我去摘一点放到你房间里。哎，樱六侠，这个桌子都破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要留着呀？这个是我年轻的时候，有一次练功用劲过猛，失了准头，才造成这个样子。我师父为了让我记住，所以一直把它留在这里。有意思，喝茶。不悔姑娘，谢谢你，这段时间一直照顾我。樱六侠不必这么客气的。既然已经回到武当山了，这些事就让道童去做吧，你不用这么一直操心的。没关系啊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一直这样照顾你。可我不愿意。你还是跟你爹早点下山吧。武当山全部都是男弟子，不适合你这女流之辈。不悔，你在哪里啊？不悔他能去哪儿啊？哎，对了，之前那杨姑娘一直打探我们厨房在哪儿，还一直询问你喜欢吃的口味，她会不会在厨房啊？那你们还不快带我去啊！快带我去！不悔，六叔叔，不悔，不悔，六师叔。哎，他能去哪儿呢？对了，我答应过他，要去后山陪他看风景的。这里好美呀，好想一直住在这儿，每天就这样吹吹风，看看日出日落。可你终究还是要离开的。我不走，我要一直留在这照顾你。那怎么行？我都这把年纪了，能当你爹了，
况且，我现在已经是个废人了，怎么能耽误你的幸福呢？留在你身边才是我最大的幸福。不回，你没必要为了可怜我，或者替你爹娘来补偿我，而委屈了你自己啊！这一切都是我的命，我已经不再抱怨了。但是如果因为我而毁了你下半辈子的幸福，我会恨死我自己的。你怎么会毁了我的幸福呢？跟你在一起是我一心所愿的。你要再这么纠缠不清，我就让道童拉你下山。好啊，你要是让他们拉我下山，我现在就从这跳下去。你要跳，我就跳，反正我都已经这样了，生无可恋。六师叔，您冷静一点，可别说气话。杨姑娘，你可千万不要意气用事啊！这刚调养好身体，就要马不停蹄了。自己在外面得学会照顾自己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姓赵的姑娘，她诡计多端，你啊，千万要多个心眼才行。外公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加倍小心的。对了，怎么不见舅舅？哦，天鹰教突然有急事，他昨晚就连夜下山了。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也没什么事，你就不用放在心上了。好了，好，来，外公保重，你自己也是。多多保重，保重。不悔，前辈。哎，爹，乖女儿，你怎么来了？不跟你说了，不用送了。好了，回去吧。嘿，有你这么当爹的吗？人家女儿好心好意过来送你，你让人家走，不知趣儿。一个是父女情，一个是祖孙情，亲情无限好啊！行了，别贫了。好了，爹爹心意领了，回去吧。爹，我是来找无忌哥哥的。啊？无忌哥哥，我有话想对你说。什么亲情？分明是男女之情。他们两个从小一起长大的，有点悄悄话很正常。无忌哥哥，我们去那边说吧。走，走。教主没关系，我们在这等你们。对啊，我们等你啊。无忌哥哥，你坐。不悔妹妹，这一次久别重逢，我看你总是闷闷不乐的，到底怎么了？无忌哥哥，我其实是想问你，我爹和我娘是不是对不起殷六侠？往事已矣，又何必再提呢？在别人眼里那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，但是在我这儿，它好像就是刚刚发生过。殷六侠此次身负重伤，神志不清的时候，他总是叫我小福，小福。他还说，小福，我现在手脚全断了，我成了废人，永远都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永远都不要抛下我。他总是这样跟我说。那是六叔神志不清说的胡话，你别放在心上。不是的，无忌哥哥，你不了解。他后来醒来之后，他看我的眼神跟之前一模一样。他是不想让我离开的，他只是口头不说而已。季姑姑的死，确实对他打击太大了，现在更是四肢尽断，才会有这般不安。不悔妹妹，就辛苦你照顾六叔多些时日，我一定竭尽全力找到黑玉断续膏，帮他治好伤病。我愿意照顾他一辈子。你说什么？
无忌哥哥，我已经答应殷六侠了，无论他手脚痊愈也好，还是四肢残废也罢，我都愿意一辈子陪在他身边，永远不离开他。这怎么可以呢？那是上一辈的恩怨，用不着你意气用事，你不用来承担的。是，刚开始照顾殷六侠的时候，我是觉得他可怜。可是后来相处了一些时日，我觉得他是一个重情重义的汉子。无忌哥哥，你还记得吗？小的时候我说想要一个糖人儿，你就去给我买一个糖人儿。记得，怎么会不记得呢？你买来的糖人儿，我一直舍不得吃，就一直攥在手里，太阳晒着晒着就全化了，我伤心的不成样子。你看我一直哭，就安慰我说一定要再帮我买一个。可是后来就再也找不到一样的糖人了。后来你买了一个更大更好的给我，我也不要了。当时可把我急坏了，怎么哄你都哄不好。殷六侠是我第一个喜欢的糖人，我不会有第二个了。无忌哥哥，你不要觉得我任性，我这一路上想了好久好久。现在不是他离不开我，而是我离不开他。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就算一直怔怔地看着我，我也会觉得满心欢喜。我从小就没了娘，爹爹虽然亲，但是有很多话我都不敢跟他讲。你现在是教主，但是在我心里，我永远把你当成我的亲哥哥。所以这些话我只对你说了，我也只能对你说了。我希望以后你可以替我做主。不悔妹妹，我觉得呀，教主有心事儿。不是心事儿，是心上人的事儿。难不成是他女儿把教主惹伤心了？肯定是不悔呀，不愿意跟教主分开，在教主面前撒娇，为难教主来着。俩人从小就在一块玩，这长大了刚一碰面就分开了。换你呢，你不伤心？青梅竹马，再续前缘。哎呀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你说，他俩要是继续下去的话，那杨左使随时就会成为教主的岳父。哎呀，以后得小心点，那成教父了。今天你们二位有点话多了，不要再胡说了。教父大人发话了。是。再说我点你们的穴。教主，这位赵姑娘平时都是前呼后拥的，其实找起来并不难。我们4个人大可以从东南西北4个方向分头寻找，然后明日正午在古城齐会。教主尊意如何？甚好。古城正好在武当山东面，我脚程快，我就走西方一路吧。那我往北，我往南。那我没得选了。玄冥二老他们武功高深，3位如果遇到的话，能避则避，千万不要单打独斗。周颠，说你呢？我还不知道吗？放心吧，教主。好，一切保重。保重。请慢用。哎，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见过一城黄端软蛟经过？哦，有，还有3个重病之人睡在软兜里抬着，那阵仗可大着呢。他们往哪里去了？往西朝黄龙镇去了，走了有1个时辰吧。
多谢。哎。 差点被那妖女骗了。说，是不是真的黑羽断石膏？是的话，就眨眨眼睛。快说啊！从你身上刮下来绝技不假，是不是毒药？我回去一验便知。速速派人前赴古城，通知杨左使为父王周散人回山。是教主。
姐，你轻点啊！六叔，你不用担心，你的断骨之处早在西域已经扶正了，我只需要直接涂上黑玉断续膏就行了。哦，好，好，好。怎么了？清风来报，说殷六侠痛的已经晕过去3次了。三师伯，来，给我，给。哎，小师叔，无忌哥哥，小师叔，六师伯没事吧？看好六师叔。好。三师伯，是断骨处疼的厉害吗？断骨处疼痛也就罢了，我只觉得五脏六腑中奇痒难耐，好像有千万条小虫在爬，真的痒，好痒啊！紫的、青的、看好它，绿的、黄的，小虫子，有各种虫子飞来飞去，七彩斑斓。中毒者先是内脏麻痒，如同寄虫咬啮，然后眼前出现色彩斑斓，其力变幻，如同气花飞散。是七重气花膏。我竟然又上了你的当！清风，把三师伯绷带全部拆掉。明月，拿烧酒来，是，全部洗掉。是，快，是。酒来了，快！没事的。膏药已透入肌里，怎么擦都擦不掉啊！六师叔没事的，坚持住。看好六师叔，我来。公子。
不起。可是你知道我有多喜欢你吗？是你给我活下去的勇气。如果没有你，我坚持不到现在的。我之前一直对你恶言相向，是因为我不想成为拖累你的人。其实我真的舍不得你啊。只可惜我叶丽婷命不好，恐怕时日无多了。在我临死前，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说，我答应你。答应我，我死了以后，你千万不要难过，一定要好好的活下去，千万不要像那天那样轻言生死，否则我会含恨而终的。你答应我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要好好活着，我不会做傻事的，好吗？我答应你。好。教主，那个赵红娘在山门外求见。好，那我就去会会她。公子，你去把这个还给赵姑娘吧。好妹子，我跟这姓赵的不共戴天，身上绝对不留下他任何东西。快拿解药来！你胁迫过我一次，这次你又想来胁迫我吗？我上门来看你，你竟这般凶巴巴的，岂是待客之道啊？我要解药，你不给的话，我是不想活了，你也别想活了。你死你的，关我什么事儿？要我陪你一块儿死？臭美！谁跟你说笑呢？你再不给解药，今日别想离开这里。你手里拿的什么东西啊？
金盒夹层，灵膏久藏，珠花中空，内有药方。想吃吗？嗯，给你吃。滚！给你吃。你要吃吗？啊？我让你吃。师傅，吃个够！师傅，吃啊！你还有个徒弟呢。伤害我师父！芷若，傻孩子，你为什么要回来呀？师父，给无忌哥哥，于三侠和殷六侠服过解药后，果然伤势大为减轻。六叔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眼前的菜虫都没有了，太好了。赛师伯，您呢？您觉得怎么样？感觉好多了，这药效太神奇了。公子，我把药膏涂在跛脚的小狗身上，小狗不但没有中毒，反而已经精神奕奕了。好。小心啊！真没想到啊！感觉怎么样？哦，好多了。来，慢一点，慢点。殷六侠，你看那边。是啊，别有一番意境啊。此番下江南，将天鹰教归编到明教，本希望扩大明教的势力，
扬我明教的威风。怎奈各地势纷纷起兵抗元，我明教和天鹰教的弟子也多有参加，皆遭到援兵的擒杀，殉难者甚众。如今这江湖上又谣言四起，说我明教杀了6大派。如今这天下人都视我明教为敌，一想到这儿，真是让人痛心呐！陷害明教的人，我们一定是不会放过的。但如今局势不同，各大派都在各自为营与援军作战，可结果不尽人意。那杨左使的意思是放下恩怨，不拘小节，联合6大派，一同抗元。哈，真好笑！怎么联合？你没听鹰王说，现在各大派与我们为敌，你和谁联手去？哼，说的好像我们很稀罕他们似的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杨左使，这回你的主意没人赞成的。太师傅，您的意思是？贫道正想说，明教应与各派结盟，又怕周先生以为贫道在说废话。现在援兵搅乱天下，无论正邪，俱当摒弃前嫌，共同抗敌才是。至于贵派与其他派别的纠纷，俱是小局，天下抗元才是大道。太师傅所说的，也正是我所想的。与武林各派兵势前嫌，共同抗元，正当其时。可是现在各派掌门下落不明，就算我们明教有心，也无门可结啊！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其他门派尚且不知，但是峨眉灭绝师太还有宋大侠他们，还是有迹可循的。杨左使，你心里是怎么想的？你就说嘛，不要再吊大家的胃口了，好不好啊？周殿，你知道的。我知道什么？我知道。周敏，还真是啊，让教主去问问那姓赵的，没准能打听到灭绝和宋大侠的下落。可自当那日他和教主击掌为誓之后，就不知去向，从何寻起啊？教主还答应人家3件事呢，那姑娘肯定自己就找上门来了啊！我只希望快点解决这3件事情，我尽力办了便了结此事。不然老怪的心上，不知道他到底耍什么花样。可让他自己出现，有些被动。所以我想做2手准备，一是广发现野，寻找宋师伯与赵敏的下落；另外，我想召集全体教众，向天下宣明明教与各大门派放下仇怨，与武林中人和平相处，共同抗元。好主意啊！此意甚好。好，既然大家都同意，那就定在8月初5吧。行啊。不知教主想定在何处相聚？就蝴蝶谷吧，那里十分隐蔽，正好也是我当年居住的地方。这事儿咱就这么定了，我马上跟弟兄们说，把消息散播出去，咱就等8月初5了。好，好，太师傅，你怎么样，李婷？师傅，还好。好，太师傅。师傅，代言，你怎么样啊？师傅，我好多了，你放心吧。师傅，我想出去走走。好啊，出去走走好。慢点，慢点。三师伯，六叔是新伤，所以恢复比较快。你毕竟受伤已久，要全部康复的话，还需要些时日。我明白。
你们看，我的手已经可以慢慢动了，都是在好转中啊。按照现在的恢复情况，我想大概半年，您就能以杖带足，慢慢行走了。是啊，虽然还是残废，可是比那不能动的废人依然强多了，甚好，甚好啊！无忌，师父，弟子从未想过还能有今日。这一切多亏了无忌帮忙，是无忌让我重见了天日。无忌，三师伯，谢谢你。三师伯，您言重了。太极拳的诀窍在于虚灵顶劲，含胸拔背，松腰垂臀，沉肩坠肘。这16个字，纯以意行，最忌用力，要形神合一，似松非松，将斩未斩，尽断亦不断。不错，你的拳剑已至精纯了，名叫聚会在即，你也该下山了。太师傅，我想等三师伯、六叔伤好些再启程。不用，他2人的伤势得你医治，痊愈在望，你不用担心了。无忌呀，你现在肩负重任，任重而道远，去做你一个教主该做的事情吧。慢点，感觉怎么样？我呀，真想快点好起来。你现在都快飞起来了吧？但是不能着急的。不回。爹，回吴爹有话跟你说。去吧。爹，乖女儿，爹爹从小就疼你，宠着你，你想做什么，我就让你做什么，是这样吗？那现在不同了，因为你长大了，是个大姑娘，很多事情要有分寸。爹知道你善良，你去照顾殷六家，帮他治病，我能理解。但若你们之间，爹，殷六侠他刚刚重伤出狱嘛，我照顾照顾他，也许他会好得快一点。是，但若你们2人如果走得太……爹，你究竟想说什么呀？我就是想说，若你们2人走得太近，我怕旁人看了会恐生误会。若教主看到了，影响你们之间的关系，多不好。爹，我的心意已经和无忌哥哥说清楚了，他都明白。
你是说你跟教主已经互通心意了？哦，我是说……那就行，那就好，那你就不用再跟我说了，原来都这样了。无忌哥哥，你终于出来了。不悔。哎呀，你最近一直和太师傅习练拳法剑道的，你都把我的事情给忘了吧？急死了。到底怎么了？无忌哥哥，你什么时候跟我爹爹说我跟英六侠的事情啊？啊？你根本就没有放在心上，对吗？哦，对不起啊，都是我不好，一直忙于教中的事都给忘了，对不起啊。那，你现在去跟他说好不好？现在我爹爹都已经误会了。误会什么呀？他误会我们两个是一对儿。啊？怎么会呢？我一直把你当亲妹妹看待。可是他不知道啊，你们都快要下山了，再不解释的话，只怕我爹爹会误会得更深。无忌哥哥，你现在就去跟我爹爹讲好不好？啊！现在就去，求求你了，无忌哥哥，你是一教之主，我爹一定会听你的。教主，哎，在收拾行李啊？哦，明日启程蝴蝶谷，早些做准备，收拾一下行囊。教主，找我有事吗？对，确实有一件事想跟你商量，是关于不悔的。坐。教主年少的时候就救了不悔一命，又对明教有如此大的恩情，别说商量了，教主有什么事情吩咐就行了，我一定照办。那你是答应了？当然。教主是已经选好什么日子了吗？还是让我帮你们挑一个良辰吉日？还是等我们回来吧，再等到大伯和二伯平安回来再办喜事。好。哎呦，这太好了！况且殷六叔现在伤势还需要恢复，他可不想让人搀扶着拜堂。殷六叔？跟谁？是殷六叔，他们俩两情相悦，还望您成全呢。不是你和不悔怎么？杨伯伯，您误会了，我把不悔当亲妹妹看待。是我搞错了，看来是我误会了。教主，他们的年纪、辈分相差悬殊，实为不妥。杨伯伯，六叔虽是我师叔，但其实40不到，正当壮年，不悔叫他一声叔叔，其实也没有什么血缘关系，竟师门之意而已。教主，我无意冒犯，但此事真的不妥。杨伯伯，您是因为上一辈的恩怨吗？没有恩怨。其实吧，不悔也找过我。起初他确实是因为同情殷六叔，可是后来，他也明白自己的心思了。他还说，六叔是他的小唐人。小唐人。武当山后山真的好美啊！你看。其实不悔的性格很像季姑，执拗得很。他说，殷六叔是他第一个喜欢的唐人，不会再有第二个了。如果他们两个人不能在一起，不悔该有多难过。
杨伯伯，上一辈的恩怨早与他们无关了。其实你也希望不悔能幸福，难道不是吗？我看看，这花好香啊！你闻闻。给。我女儿不会。我是要真心娶不回的。可她不是小福，这点我很清楚。小福他已经走了，我现在已经完全清醒过来了。但你知道她是我什么人吗？我知道我配不上不悔，但正因为如此，我会比任何人都要更珍惜她。只要不悔愿意多陪我一天，我都会竭尽所能去爱护她，去疼惜她。我是真心喜欢不悔的。我希望你能够同意我们。我女儿少不经事，行之有心。日后如若有过，送回来，由我管教。你无权责罚，伤他者必诛之。这一路上你要多加小心，行事切勿鲁莽，要三思而后行。是，太师傅。哎，三师伯，你们怎么出来了？过来送送你们。于三伯，谢谢了，这段时间照料我们。还叫三师伯，该改口了吧？哎呀，看样子不悔是不跟我们一道喽。不悔想留下来照顾师叔伯们。那二位什么时候成亲呢？哦，我们打算等各位师兄弟都到齐了之后再补办。好，等我们打了胜仗，再来和你们俩喜酒。即使未成婚，也应该奉茶给我这个师傅吧。太师傅，你怎么也跟他们一起取笑我呀？杨多士，你干嘛老拉长个脸呢？结了这门亲事是大好事啊，咱们两家从此是一家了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杨左使的心情我理解，我懂。大师终于到了，人都齐了吗？我办事，你放心。那是那是。你们几个看什么看？去把马洗了，给我机灵点。好，大师，请。
宋师兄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皮外伤，不碍事的。师兄啊，你怎么也被抓了？他们狡诈下毒啊！他们已经把少林寺给血洗了！哎呀，都怪我大意呀！小妹仰慕各位英雄多时，今日可总算把大家给请来了。妖女，你这样是请人的礼数吗？师太误会了，我本诚意相邀，只怕有些英雄误会不愿配合，所以这一路上才多有得罪。待我们商定完要事，自然会为大家接风洗尘。你抓我们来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那小妹也就开门见山了。这次请各位来，是希望各位弃暗投明，为我朝廷效力。作风，为你们朝廷卖命，你妄想！我朝皇帝威震四海，最是爱惜人才，在场的各位都是武林豪杰，正所谓识时务者为俊杰。若愿归顺，皇上必定会封爵加禄，保人人无恙。你如此大费周章，就是让我们出卖自己，劝你别白费口舌了。师太，你不再多考虑考虑吗？不用考虑，我们是中了你的毒，才会落到你的手上。要杀要剐，随你便。要我们做朝廷的鹰犬，万无可能。说得对，对。列爵师太名不虚传，如此刚烈，我喜欢。其实今日我也没有想着各位归顺，在场的各位都是当今武林响当当的人物，如果这么容易就被劝降了，那岂不是无趣呀？此妖女姓氏名谁？何方来路？你可知？不清楚。这个女人，我看她就是个诡计多端的人。在场的各位，如果有愿意投降的，此刻便请站出来。出了这个院子，自当有好酒好菜备着。哼，好，有骨气，小妹佩服。那不愿降的，我也就不勉强留着了。那你是要放我们走了？和我的手下在这个擂台上打一番，能连赢3场的，立即放人。那若输了呢？输一场，我砍1根手指。我倒要看看了，你们有多少根手指拿来砍啊？我们都中了你的毒，如今内力全失，如此比武，恐怕有失公平吧？各位武功之高，小妹岂敢不防啊？我们行走江湖，只为锄强扶弱，断不会被朝廷收买，要杀便杀，请姑娘不要再折辱我们。宋大侠义薄云天，可是这里不是你们武当的地界，恐怕这规矩嘛，还得按照我的来。我中原6大派，岂是贪生怕死之辈？大哥，我孔通派打头阵，我身上围剿。好，够胆识，我也不欺负你，给你一样兵器。给我这把破剑，你们这不是欺负人吗？陆先生，崆峒派的七伤拳法真是刚柔并济啊，而且变化莫测。先是这样，再这样，最后再这样。郡主冰雪聪明，分毫不差。二哥，行不行？不行！我要是内力在的话，你根本就不是我的对手。
少跟他废话，剁了手指送到塔里去。这，我不服！不服！妖女，你抓我们来，表面上是逼我们投降，实际上是想偷学我们各大派的武功。你这样做太卑鄙了。师太，你在担心什么？其他门派的武功招式或许一学就会，但你们峨眉武功高深，岂能被轻易学到？我还偏想学他一学。三回，在，领教灭绝师太高招。是。哼，怎么，堂堂峨眉掌门，竟如此贪生怕死，连我的手下都不敢对战啊！家师宁死不辱，堂堂峨眉派，岂能在你的手底下苟且偷生？也好，也不用掌门出来打。听闻贵派有一位周姑娘，是灭绝师太的得意弟子，在光明顶围剿明教之时，还曾重伤明教教主，想必深得灭绝师太的剑招绝学。既然掌门不愿意出来，那就他出来打吧。怎么，峨眉弟子还有不敢自认身份的呀？蜘蛛，蜘蛛，原来就是你，果然漂亮动人。这小小年纪就已是峨眉派的得意弟子，着实令人生羡。既然掌门不愿意打，那就你来打吧。你这样站着不动，是和你师父一样清高，不屑跟我们切磋武学吗？没错，家师最讨厌卑鄙阴毒的小人，不屑跟你们比武过招。你们峨眉派的武功，当真举世无双吗？能不能打赢还未可知呢。芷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替他比。这样。好啊！这样。这样。好，太好了。我赢了。你有没有受伤？没关系，有你的关心，我自然没事。有情有义呀。你还有什么花招，尽管使出来吧。我送情书不怕。不必了。你又有什么诡计？没有啊，我看了场好戏，心情好而已。走。安好门户，给我好好的伺候各路英豪，一个都别给我放跑了。是师傅。武当和少林的人全部关在上面，走，快走！刚才谢谢你。不用跟我客气，照顾好你自己。走。嗯。走。师太，请吧。别让这些妖女学到我峨眉的武功，知道了吗？是，一直明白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。别说话！
教主？那不是我们明教的火焰旗吗？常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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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是你吗？无忌兄弟，真的是无忌兄弟！我可想死你了！老天真的有眼，能让我再见到你。你都长这么大了。常遇春，对着教主不得无礼。常遇春，拜见教主。常大哥，你还是给我起来吧，都起来吧！常大哥，你以后还是叫我无忌吧。教主兄弟，我又是你大哥，又是你的属下，真是开心的不得了。众教们都在蝴蝶谷等着你呢。好，常大哥，你快领路吧。走。我都听文长骑使跟我讲了，你们在光明顶打赢6大门派的事，真是大快人心呐。不过遗憾的是，当时我没能跟兄弟们在一起。说实话，我也离开这里太久了。当年就是常大哥日夜兼程，带我来蝴蝶谷找胡先生求医。唉，也不知道胡先生的医路还在吗？我师伯的家，当时被山贼所拒，一把火烧光了他的家，所有的医路全都不见了。您这些日子都在蝴蝶谷吗？我听说你当了我们教主，真是高兴得很。于是我就带着弟兄们在这等你们到来。谁知道等着等着，却把蒙古军给等来了。我们寡不敌众，就想着假装示弱，把他们引到寨子里，来个瓮中捉鳖。这不，反而把你们给等到了。哦，我这一时高兴，忘记参见了。在下常遇春，参见杨左使、鹰王、殷堂主、周三人，多谢大舅。我已经叫兄弟们杀牛宰羊准备好了，还特意备了好茶。今天兄弟们难得聚齐，咱们不还不归啊！我们去那边看看。行。哎，干嘛呢？刚才我是说这个常遇春应该是在文苍僧的旗下，那和我们的距离应该是这么大。所以呢？所以教主和他是生死之交的兄弟，那么他们之间的距离应该是这么大点儿。所以，我们就不要以长者自居了。杨伯伯，当年我就把季姑姑葬在这儿了，可能有些简陋，你别介意啊。没有，谢谢你，教主。其实葬在何处对我来说都不重要，因为在我心里，小福并没有真的死去。我能感觉到的，他一直都在我的身边。教主，请容我片刻。好。小福，
小福，我知道你能听见。你知道吗？我们的女儿长得很美，像你一样无可替代。她现在很幸福，看到有人能够守护她，我也就能放心的来找你了。我知道你一直在等我，很快，等我完成最后的使命，我就会带你去一个最安静、最美丽的地方，没有人再来打扰我们。等我。哎，教主，你看这坛火旺不旺？我已经发消息下去，众教们正纷纷赶来。现在就等8月初5你颁布教旨了。那就辛苦你了，常大哥。教主，怎么样？路上还顺利吗？有没有查到赵姑娘的下落？教主，属下无能，到现在也没有发现赵姑娘的下落。不怪你们，她行踪缜密，又诡计多端，自然多加防备。你和为父王暂时不用追查赵姑娘了，教中有别的事情需要你们处理。是。岩原无尽草。教主。教主。之后就由你们继续打听失踪各门各派的下落。是。灭绝师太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其实我一早就想召你了，见识一下峨眉剑法。不过师傅们说，要先看其他门派的，再看较为内劲的峨眉剑法，才能得其精粹。所以今天才轮到你。你虽然是女子，但比起其他窝囊掌门，倒多了几分架势，让我敬佩。你不屑在我面前亮招，不过规矩，我早就已经立下了。只有比武赢了才能离开。难道你不想走啊？输了，便要留下指头；不肯比武，便以输作论。你以为你这样视我为无物，我就拿你没有办法吗？哼，我知道，你有的是傲骨，断你多少根指头你也不在乎。可是你的徒弟们呢？如果我把他们叫来，一个个在你面前扒光了衣服，我看你峨眉派还如何硬朗？你身为女子，辱没女子，简直是无耻淫贼！你说什么？就算死，我也死在倚天剑下，跟你们朝廷的走狗无关。